真侪人拢咧讲，伫国内旅游这成本真悬。不过观光署已经公布，讲即个去年到即马，其实啦，即个成本啊有减少6块啦。唔知即个减少的程度，各位乡亲敢有感觉123到台湾，台湾有一座阿里山，阿里山有日出有新木，佮有阿里山的宾馆一暗就要45000，甲真侪民众拢惊一条。不过观光署想要替大家收惊一下，公布去年正月到9月平均的饭店房价2954块，比前一年规年各减6块。可能最远就宜兰，也是一个晚上要9000、1万这样，但可能是冬天去泡温泉就会比较贵。香港一个房间多少钱？是3、4千样。就真的国内比较高。打几天的工才会有一般住一个晚上？应该1个礼拜吧。我天桥上，想要可能去日本还比较便宜。大部分的民众原来互国内饭店的房价惊到，参像民众想要订3月21日到高雄佚佗，上网找3000级的饭店，房价为70000到2万外，伊惊到决定当日来回。房价这么贵，有可能是迄礼拜有演唱会甲房价抢悬，因为房价是伫时间地点来变化。参像韩团 BTS 11月要来高雄开演唱会，有民众听到消息就随订饭店，想袂到住宿就是突然被取消掉，回去看才发现饭店把这个价钱调高了，调高的幅度，台韩两边都差不多，就是韩国的竞争力比较强一点点 ，CP 值好像相对比台湾的高一点。那台湾的话就是没办法住到想象中那个钱应该要有的品质。CP 值敢有价值？台湾饭店房价平均是减6块，不过同款要开钱小宴会，难免的丢毒，要安怎开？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